过去的你太温柔，温柔地抱着我，却只是一场梦。以为我有刚好还走行的跟踪了。太夸张了吧！你为了看我和谁在一起，然后把会议取消、哦，你的关系也太 over 了吧？那你约好再跟我讲。需要朋友，我更想要自由。你真的不要再触碰我的生活，也不要再关心我任何事情了。你再靠近我，我就报警。你听我解释，你不要走好不好？我没有自杀，我求求你不要，你不要说，你听我解释一下。